没想到这还是个连续剧。听说王耀庆老师要找我买裤子，虽然我爱给男人花钱，但是最近找我花钱的男人有点太多了。哥，这么的，我先给你拿个号，另外你要是着急呢，我就再帮你找个人，这人就是薇娅姐。姐，买裤子这事儿我感觉你在行，你能不能给王老师整几条裤子？反正他穿裤子的次数也不多。这样的吗？要是不行的话，我就给你撒个娇吧。一开始是王耀庆让李雪琴给他买裤子。我在爱情中，我最大的爱好就是给男人花钱，你好，李雪琴。如果你真的这么爱给男人花钱的话，可以给我买条裤子吗？冬天了，坏了。然后李雪琴喊话薇娅，让薇娅给王耀庆买裤子。听说王耀庆老师要找我买裤子，哥，这么的，我就再帮你找个人。这人就是薇娅姐。姐，你能不能给王老师整几条裤子？要是不行的话，我就给你撒个娇，裤子的时刻。你好，李雪琴，可以给我买条裤子吗？我再帮你找个人。这就是薇娅姐。那我去准备了条裤子，但是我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薇娅姐，你的裤子呢？我的裤子在里面。我穿的裤子。一号皮裤，二号棉裤，三号绸裤，四号红绣裤。满屏四号，想象舅舅穿上四号的样子。他说他下得来，里面穿红秋裤，外面穿棉裤。舅舅不愧是你，开始选裤子吧。摩登时尚小皮裤、大棉裤的鲜艳红秋裤，无与伦比的终极豪华恐龙裤。舅舅喜欢哪一个呢？反正李雪琴喜欢，就喜欢那个大棉裤。你脸红了。王建国威，哎呦我的妈，我的脸是很多人的两个大，很多人的两个大。真是，你好，我是雪琴，而且你每喊一个人家都给你回应，技巧啊，你别赖脸的。你别赖脸的，想说这句话我就回应，那回不回就看造化。下面是给王耀庆老师选裤子时间。 Number 4 Number 3 Number 2